在我早兩日的影片那裡就跟大家分享我一個人叫做一對一怎樣去做一些創作。其實呢 我真的知道 YouTube 的朋友呢 follow 我可能真的不長時間，我想長極可能都是一兩年樣。我可以說我自己 90% 的作品都是這樣的情況之下誕生出來。我看到有朋友留言就是說大部分的攝影師其實對於在一個造型上面、或者是化妝、美學上面呢是不足的，那不足之下那他們當然就很難拍這一類的 人像的創作的作品。反而我自己有另外一種的感受和想法，就是我們不要當作這個是一個機器，即是明白嗎？攝影是一種純技術，即是運用機器的一種技術。我覺得不要有這樣的想法在裡面，即是如果你說一個攝影師對著 model， 他只可以提供到一些怎樣運用器材的技術，那他就是一個機器，變了我覺得已經離開了我們要拍人像的一個基本的本質。我們已經混淆了這件事了，如果那個想法是這樣的話。因為攝影師本身去喜歡做一個人像的創作，這樣叫做不可以說怎樣都有藝術啊那些，我是純粹拍人像而已。攝影師一定要有自己的想法，如果不是你拿起部相機，其實你是想玩這件器材啊，還是你想按個掣啊，還是你在做什麼呢？其實你拿起一部相機去 click， 其實你已經是創造一些東西出來。那創造什麼？不是說按個掣，是啊，那有個檔案誕生了出來咯。這個就是一個很純粹一個機械式的東西，你按個掣啱我個檔案我就誕生了出來。那個問題是我們拍人像是不應該，根本不應該是純粹是這樣，你必須有很多自己的想法在裡面。最多最多就是你的想法呈現不到那個感覺出來，又或者你用的燈光啊，又或者你的造型啊，所有東西可能滿足不到你想要這個結果出來而導致失敗，而不是你的腦子沒有這一樣東西。如果你的腦子根本沒有這個可以說美感啊、美學啊，那我覺得你不好拍，你應該要停一停，想一想你其實希望個結果是怎樣。我反而希望你去抄，你去 copy， 即是我覺得你是直情是去 imitate 人哋一些東西。因為其實等於都是講音樂，如果我去學習一樣的樂器，或者去學習，是的，我去學習去玩一件樂器，我一定是要唱人哋的歌，去彈人哋的歌，去玩人哋的音樂開始，即是說我一定要模仿，所有東西一定離不開先模仿。所以如果你連模仿這個階段你都沒有，你其實你是享受著你去按快門的快感啊，還是跟 model 相處著這段時間呢？其實我覺得這個問題是一定是很嚴重很大問題來的。如果你繼續去懷疑緊，到底我自己影相到底有啲咩問題？咩問題？我反而強烈建議你放低部相機，放低曬所有閃光燈，唔好再 follow 啲咁多攝影師睇無數嘅作品，停一停，諗一諗，到底我係中意咩作品？係嘛？太多唔緊要，篩選一下，篩選一下。篩選一下一些作品，你覺得你自己有能力是可以達成的出來的，跟著去找一個合適的 model， 自己去找一些合適的元素投放下去，試下去模擬它出來，去模仿類似的感覺而去做一張照片出來。我覺得所有的 sense， 所有的美學美感一定在這個階段慢慢誕生出來。如果不是，你無端端不會走了什麼作品出來的，每個人的想法都不一樣的嘛，是不是？而且這個世界沒有 original 的，真的沒有的。所有人都可能去參考了某些東西，可能根本完全不關影相事的東西都可以拿靈感。走一轉街市看到很多不同的蔬果蔬菜這樣，
一樣可以無端端彈咗一啲靈感俾你嘅。記得你行下街，見到個路人咁樣，佢都可以俾到啲靈感你嘅。記得咯，靈感係 everywhere， 你周圍無時無刻都會有嘅。我哋要 build up 呢一樣嘢，除非你根本你唔係想做一個人像嘅攝影師咯。所以我覺得唔好怪罪於啊，我冇呢個 sense 係因為我又唔係做呢個行業，又或者我冇讀過設計，我冇做過啲咩？呢啲其實只不過係一啲 excuse， 係啊，因為呢啲根本你講出嚟冇意義噶嘛。即係嗱，我都話啦，如果我真係以前我讀過啲乜乜乜，我而家就會乜乜乜。咁其實呢啲嘢講嚟其實係真係晦氣説話啫，係咪？呢啲都係改變唔到嘅過去嚟噶嘛。咁我哋唔可以話，唉，因為我個 sense 係因為係啊，我又冇做過啲乜嘢，我淨係做 IT 工作嘅，就係我啲 sense 係得咁多啊，唔夠咪去學咯。點解你會願意繼續學咁多攝影嘅器材，去繼續研究呢支鏡頭到底有幾多塊即係組件組成，跟住點點點點點咁嗰啲你又咁熟嘅咧？係嘛？咁呢啲器材因為好似好數據嘅嘢，又或者係好資訊性嘅嘢，就咁你一講就吸收。咁但係而一啲藝術感嘅嘢，不是一講就吸收的嘛，你真的需要時間，同埋你所謂的時間咧，就唔係讀書咁樣講，你係需要好多日實踐出嚟嘅。老師講咗俾你聽嘅嘢，可能好悶啊，唔該你畫幅畫出嚟。畫幅畫嘅過程，可能你已經吸收咗一啲嘢，你產生咗一啲 sense 俾你自己。你呢啲嘢係唔可以一時一刻走出嚟嘅。咁所以我先覺得好奇嘅係，大家如果覺得喺呢一方面係缺乏嘅，咁點解唔去增值下咧？呢方面嘅增值其實唔係你想象中咁難，但係需要你自己主動去揾，而唔係就咁喺網上邊去 search 到一兩條影片就可以講到俾你聽，係冇人會咁樣講俾你聽。我盡可能就係以我自己個叫做過來人嘅角度可以分享。如果你真係覺得呢一樣嘢你缺乏嘅，你一定要停下，停落嚟。因為很多攝影師只不過是周圍參考很多不同攝影師，但是看了無數那麼大堆東西，但其實自己是很空洞的，他根本不知道自己想怎樣，是不是？因為其實你看得太多了。那好啦，那不如就即是我講到這裡啦，因為毛志敬這樣說話我其實都很長氣，那就希望大家繼續努力拍好的作品實踐出來，下次再見。